今天教大家做一个好吃的下饭菜——豆角烧土豆。豆角改刀切段，土豆改刀切片。起油烧锅，油温6成热下锅炸，炸至金黄酥脆，盛出备用。油温再次升高，下入豆角，炸熟炸透，盛出备用。锅溜底油放入葱姜蒜干辣椒爆香，放酱油蚝油炒香，放一点十三香，加入2勺清水，放盐鸡精白糖，一点老抽调色，加入豆角土豆，水淀粉勾芡。豆角烧土豆制作完成，这么做超级下饭，美食每天更新，谢谢大家支持。